昨天在小姐姐这里收了2台空调，这个小姐姐说啥也不要钱，她说她是我粉丝，这给我整的都不好意思了。不要了，哥，后面还有一组沙发，你先去拉，拉完之后咱那个以后再说。以后你请我吃饭呢，或者干嘛，咱现在不是认识了吗？吃饭是吃饭，就不认识。你先去拉。这怎么这样你不好吧？没事儿，天黑了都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你看你俩搁这撕吧半个小时，天黑了。不是一码归一码，钱都得给，怎么咱也得给他找回来，是不是？这不好，还没猜过这样的呢。对呀，头一次。对，都猜的是那种挂的那个。对，看看咱这个力士能出多少东西。行，看他的这个步骤吧，已经轻车熟路了。哎，一步一步的。对，开了啊，开了。哎呀，基本上螺丝都卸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啊，把这风扇干下来。哎呀，放一边吧。不是你这个都没刮呢，你刮一下看看吧。刮一下试试啊，刮一下来。哎，保佑。铜的，是不是铜的？铜的妥了，看能出多少铜吧？是，码下来了。行，先掐折呗。掐折。哎呦我去！是不是撕掉了？撕掉了，吓我一跳。人掐下来了哈。对，我把这点铜卸了。行，你就说东北的天冷不冷吧？瞬间就结冰了。瞬间结冰，那跟东北天好像没关系。哎，这压缩机也是铜的。整完位了，整小内吧。对，现在就剩个内机了。只要有螺丝，就得用我这玩意儿了。有显摆，不，橱窗里有吧？有什么手套了啊，电动工具了，应有尽有，你扒拉去就行了。主页橱窗啊，兄弟们。哎呦，开了，这一排是不是啊？焦黄的，妥了。像你讲话又掏上了，你掏上了，妥的。咱先给卸下来啊，卸了。这还是铝的呢，放边。这2块电路板啊，放这块儿，放这吧。完了吧，这还有个小电机呢，小电机也放这吧啊，就把它卸下来就妥活了吧，就弄泡泡梨了。哎呀，这下来了吧？就算全完事了吧？完事了，称一下吧。啊，先称上塑料吧，给塑料称了多少？塑料42也行，塑料卖20呢，是吧？行，咱铁称了，称铁25.4， 40了。对，看看铝多些哈，1斤8两。10块钱的铝呗，对，这点小秤哈，也卖50了哈。压缩机，完这线路板都搞一起啊，还有2个小电机，看看这些一共多少？25斤8， 26斤，75呗，125了，125。称一下子啊，称一下，21斤，21斤啊，扇叶300。对呀，刚才这多少？125，425了吧？425，还有这么多净铜呢啊，把它称了吧。当，6斤6两，去点皮，还有点黄铜，150块钱吧，150啊，525加575，575啊！哎呦我去，没少卖呀！晚上排骨炖上啊，吃的5饱加6饱的，一直到这，消费去啊，打台球吧，台球。